好了，我们要去拼外交了，谢谢。各位朋友大家好，我们刚刚上的飞机都安顿好了，准备要起飞了。我们的第一站是柏流，那里的天气跟台北差不多、哦、那我们跟柏流有很好的外交关系，那我们这次去也是要跟他们就我们双边的关系做一些讨论，看有没有更可以改善跟增强我们之间的关系。那特别要讲的就是我们华航飞柏流的班机本来是一个礼拜三班，现在要增加到四班，这显现出来我们跟柏流的关系是越来越明显。好了，我们要去拼外交了，谢谢。